大理瑞城百姓公慈善功德会以在地生根扶助弱势的理念，希望协助弱势学生安心求学。最近决定在屯区共48所国中小成立学童关怀专户，每年提供50,000元给各校，只要校方认为学童的确有需要，就可以弹性动用。这天邀集各校说明，善心举动让大家非常感动。屯区各国中小代表齐聚一起开会，虽然因为新冠肺炎，大家戴起口罩自我防护，不过现场气氛温馨。因为瑞城百姓公慈善功德会最近决定要在屯区48所国中小成立学童关怀专户，落实在地生根、在地关怀的理念。最基本从学校做起，不然一般我们如果放到大人的身上，大人 不一定会把这个钱放给学生。所以说我们还是到最后决定从最基本的真正能受惠的给那个我们小从小学国中，让他们比如说需要裤子破掉啦，鞋子破掉啦，如果没有钱就从这笔基金去拨出来用。功德会表示，致力社会公益及慈善事业，发现过去捐助给低收等家庭的善款，有时候可能被家长滥用，没有真正让小孩受惠。加上学校一些需要帮助的孩子，有时候并没有中低收入户的证明。现在透过这笔善款，当孩子有需要时，在兼顾孩子尊严下，学校就可以适时的伸出援手，把这个使用的范围呢，把它弹性化。不管孩子他需要的是衣服、鞋子、球鞋，甚至是要参加这个校外教学的这些活动呢，他或许是缺乏这样的经费，或者是家里有一些紧急需要，或者是临时状况需要帮忙的部分，这部分学校都可以来弹性使用。功德会原先规划每所学校每年40,000元，不过现场加码提高到50,000元，让学校更能弹性运用，协助孩子做必要的学习，安顿生活所需。接下来，邱峰台中采访报道。